零元吃食堂，工资给啥我吃啥，红烧肉我拿，豆角烧肉，大鸭腿，小排骨搞呗，肉卷，大排，蒸鱼，鸡米花拿呢，炒鸡蛋，胡辣汤，莴苣搞个金针菇，炒牛河，土豆丝，小青菜，酸奶拿个，小咸菜，排骨汤，绿豆汤，一碗米饭。今天又拿的太多了，今天又是简简单单的一餐。